来，刚刚咱是不是利用 Socket Server 是不是去实现了并发呀？啊，很神奇哈。那 Socket Server 到底是个什么鬼呢？是个什么鬼啊？不知道啊，这就是个什么？点进去给你看哈。这是个什么东西？这是个什么东西？是个什么东西啊？片模块嘛，模块不就是一个文件嘛？所以你刚才用的是不是就是用这个文件？是不是肯定是有个人给你开发出来的，对不对啊？你是不是用别人给你写好的这种功能，是不是来进行一个开发呀？对不对啊？那你肯定会好奇，刚才它为什么会实现这个并发的效果，对不对啊？对吧？那别着急哈，咱得一步一步来分析啊。首先在这里面，Socket Server 这上面是一堆介绍啊，一堆介绍都不看了哈，直接来看一个，奔入一个主题。这个位置有一个什么呢？叫 Base Server、TCP Server，还有这个 UDP Server 啊。你看，这是一堆箭头，这第一堆箭头标识的一个什么东西啊？这标识的一个继承关系啊。这个 Base Server 是 Socket Server 这个模块里面用 Class 去定义的一个类啊。你要不信，我给你找一找哈。你看，你看，往下走，往下走，看见了吗？看见了没有？还有什么？是不是还有 UDP Server？对不对啊？然后是不是就是上面给你写的这个 base server、TC server、UD server 代表是 socket server 下面的类，能懂吗？好，那咱现在要讲的是什么呢？是 socket server 的构成，socket server 点 py 这个文件的构成。这个文件的构成啊，应该分成两大部分。第一大部分跟链接有关。第一大部分啊，这两大部分首先是两大部分类，能懂什么意思吗？就 Socket Server 当中就定义了两大类，这个什么两大类类两大类 class，能听懂吗？啊，能听懂吗？就分成两大类这个 class 哈，一类 class 是用来专门来处理。还是基于最根本的 Socket 哈，是基于最根本的 Socket 来帮你处理链接的。能懂什么意思吗？这是第一类哈，这一类叫做 server 类啊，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叫 server 类哈。这 socket server 当中，第一类哈叫 server 类啊，然后 server 类是专门用来处理什么的？处理链接的。另外一个啊叫这个叫 request 类，request 类是用来干什么的呀？用来处理什么？通信的，用来处理通信的，一个处理链接，一个处理通信，是不是就是咱之前那个没有并发版本的那种实现呢？咱没有并发的版本，是不是用一个最外层的 while 循环去实现它？用一个最内层的那个 while 循环，是不是来实现这个处理通信呢？现在只不过有别人用了一个，用了给你写好了一个模块，这个模块当中是不是用面向对象的方式，是不是就给你去实现了？就这点区别嘛。那接下来咱就来看。第一个 server 类在 socket server 当中都有哪些隶属于 server 类的啊？只要隶属于 server 类就是处理链接的，是这意思吧？都有哪些呢？看最基本的就是它五个，其中 base server 是什么？base server 是什么？最根本、最头那个类嘛，祖宗类，对不对啊？然后 TCP server 肯定就是来处理 TCP 链接的了呗。那 UDP server 是什么？处理 UDP 链接的呗，是这意思吧？啊，你会发现 TP server、TCP server 继承的是什么？是 base server。那 UDP server 继承的是谁？继承 TCP server。他俩好像是没有关什么关系，对不对？但是这个人写的时候就是这么写的。啊，你往下看啊，你往看啊，这是不是 base server？TCP server 继承谁？UDP server 继承谁？啊，本来他俩好像没什么关系，对不对？但这个人开发就这么开发的，能懂吗？没毛病吧？啊，没毛病哈。来，完了以后还有几个是什么？是不是 Unix Stream Server？来，Stream 是什么东西？流是跟谁有关？是不是就跟 TCP 有关啊？啊，所以说它指的也是来处理 TCP 链接的，只不过它用在什么里面？是不是用在 Unix 系统上啊？它不能跨平台啊，所以说这个一般不用。好，包括这个。Unix datagram 是不是数据包？数据包就是谁？是不是就 UDP 啊？好，这个也是 Unix 系统了哈，也不用哈，一般不用。
哎，它是继承谁呀、啊？是不是继承 TCP server？ 它继承的谁？是不是继承 UDP server？ 好，这是他们的一个继承关系哈。来，在这个文件当中找一找它吧。好，就在这，在这哈，在这看，是不是有个 class UDP stream server？ 继承谁呀、啊？是不是 TCP server？ 还有一个叫 Unix 是什么？是不是 datagram server？ 继承谁？是不是 UDP server？ 没毛病吧？好，这就是它哈。好，完了以后啊，还有什么？这几个，这是他们的这个族谱关系哈。我就怎么办呢？我就这样给你截一个图哈，因为一会儿咱要用就要用到它哈。好，放这放着了，这是一张图哈。然后再往下走啊，这个 server 类咱就介绍完了 ，server 类就介绍完了哈。这个另外一个类叫什么类？是 request 类啊 ？request 类有哪一些呢？这我得给你找找了哈。来，看了哈，上面这一堆注释信息就没必要看了吧？好。Warren 这是什么呢？什么东西？是叫 Warren？ 是不是版本的？证明我这个 Socket Server 是不是0.4版本的？好，然后这里面导入什么？是不是导入了？就在我这个里面是不是导入一堆模块？你看，首先导入一个什么？是不是就是说我 Socket Server 最根本是基于什么来的？是不是还是基于咱用的那个 Socket 呀？还是基于它来进行的一个封装哈？完了以后是不是导入一个 Selector？ 这个你不知道对不对啊？不知道没关系，你马上会学，这个不是查询哈。这个就跟你那个什么有关了啊，跟你那个并发有关了，能懂吧？跟并发有关，不要管它哈。还有一个这个你认识吧？啊 ，OS 模块哈，还有这模块，来，你只要看到它，从这个你就能提取一个有用的信息啊，其余都不用关注了。完了以后来看这个是什么？是导入 threading 什么之类的，对不对啊？这你也都不用管了，都跟并发有关系。来，下面有一个定义了一个杠杠 out， 这是什么？这是不是内置变量啊？内置变量等于一个，这是个什么类型啊？什么列表啊？列表里面一堆字符串，对不对啊？这一堆字符串可不是瞎写的哈，一个字符串实际上是一个什么东西？是不是一个类名啊？每一个字符串都对应一个类名哈。base server、TCP server、UDP server 熟悉吧？然后完了以后还有什么？还有什么？哦，就还有什么东西呢？来，这三个你不认识啊？这三个你是不是认识啊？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呢？来看下面，咱刚刚那个 Unix Stream Server 跟 Unix Datagram Server 跑哪去了？看，他说 if has attr socket af unix 什么意思啊？什么东西啊？咱当时在讲 socket 的时候，我跟大家讲过地址家族这么个概念，对不对？地址家族有基于网络了，那是什么？那是不是 socket 下面的叫 AFINET 对不对？对吧？然后有另外一个基于 Unix 的，是不是就是 socket 下面的 AFUnix 呀？是这意思吧？它这个是在做什么事呢？这是不是反射呀？来判断这一个对象里面有没有这个 AFUnix 什么东西啊？这是个什么？是地址家族，这是个什么东西啊？这是不是一个属性啊？对，你看啊，有些人不说话啊，你肯定就是不知道。来 ，import socket， socket 下面应该有什么？地址家族是不是有 af 杠？是它吧？还有可能有什么？有可能有，也可能没有吧？是这意思吧？哦，这个咱这个没有吗？AF Unix 那就没有了，是它吧？对不对？有这个就代表什么意思啊？就代表我这个 socket 是不是支持 Unix 这种地址家族？我可以基于这种地址家族是不是进行 socket 的编程？是这意思吧？啊，所以这个位置做了一个判断，如果有的话，它得怎么办呢 ？out.extend 这是不是一个列表操作？在这个列表里面干什么事？是不是扩充了再添加几个元素啊？对吧？添加谁啊 ？Unix Stream Server 跟 Unix Datagram Server， 是他俩吧？
他俩刚才咱讲过族谱关系了 ，Unix Stream Server 是不是继承它 ？Data Controller 是不是继承它？啊，就这么来的哈。来，在文件当中有没有他俩？在我这个文件当中有没有？不知道有没有哈。来，是不是有啊？刚才是不是带你看过了？有他吧？啊？这个你看不懂吗，哥哥们？是不是就在也还是不是还做一个判断？如果确实有它的话，是不是我再定义这个类？这个类就是继承谁的？是不是 T server？ 它是不是就是继承 EDB server 了？是它吧？好，这五个是不是都认识？来，往上走哈。啊，操，这好多啊哈！我把它这个关一关哈。来，那、啊、这个文件是这么几个了，就没什么东西啊。你看，几个呀？你说是不是这个文件有一点代码，这个有一点代码，这是不是一个类？那没了，那这么几，哈，是不多啊？这才几个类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是不是才十二个类？就这个文件当中就这么几个类吧，哈。所以你现在要知道 socket server 是不是没你想的那么复杂，是不是就定义了一堆类啊？哈，就这一张哈。好，来，其余的是干什么用的呢？看好了哈，这个是它，这个是它，你都知道了哈。好，其余的这个东西先不要管哈，先来看这个叫 base request handler 是什么东西？这个就是那什么？这是什么？这个是不是就是处理通信的这个类啊？什么叫 request 的类啊？啊，叫它哦。我刚才那几个也给他们贴过来吧。他仨，然后还有什么？是不是还有他俩啊？还有他俩哈。好，竖着放哈。你妹的哈！好，这是他几个哈，他几个，然后完了以后 ，base request handler 是不是用来处理这个什么的呢？通信的，对不对？好，看到这儿了哈，来看你刚刚写的那个 socket 怎么写的 ？class 什么 ？my server， 然后怎么写的 ？socket server 是不是就是这个模块下面调一个什么？是不是就继承了一个叫 base request handler？ 这是用来干什么的？处理通信。是不是就是用来处理通信的呀？就是来干这个事儿用了吗？所以你是不是相当于继承了一个父类，自己是不是来扩充了父类这一个方法啊？啊，就是干这事用的哈。然后来接着往下看，这个 base request handler 了，还有什么呢？是不是 stream request handler 了 ？stream request handler 是什么东西啊？基于什么的呀 ？stream 就是什么？是不是就是流啊？还有一个叫 datagram handler 是什么？是不是就是数据报的一个处理通信的呀？对不对啊？来，在这个文件当中具体的来找一找，来找 base request handler 到底是个什么鬼哈？是它吧？啊，这里面是不是定义了它一堆的构造函数？是不是 set up？ 是不是一堆方法啊？那么几行是不是就完了？对不对？那几行完了哈？来 base request handler 里面你会发现有一个什么？是不是就这里面有一个 handle 方法啊？哎，你自己写那个 my server 里面在干什么事？是不是自己又定一个 handle 哈？那你定义那个 handle， 如果用 my server 产生的这个实例去调 handle 方法，先找谁的？是不是就先找自己的呀？啊，所以你看你这个 base server 里面的介绍哈，说这个 the handle 方法能够被发现什么 request 作为 self request 的，然后。什么这个客户端安的这个服务啊，这都没有哈。来，有没有那句话？来，这个上面写的哈，他说这个类是什么东西呢？是每一个请求，然后是不是被 handle 啊？然后这个结构什么实例请求什么，然后之后呼叫这个什么东西？哈，这行能看懂吗？前面那一对就说什么意思啊？每一个请求来是不是都会呼叫这个 handle 方法，对不对啊？会看到这个方法哈、啊。所以说他要干什么事，所有你需要做的事是要干什么事，你做的事是要干什么？
什么叫什么 derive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是继承的意思吧？不是继承意思，是什么啊？翻译一下啊，你们这群鸭子英语啊。我会啊，我会啊，马上就会了啊。就网速有点慢哈，我就会的比较慢。这句话你不知道啥，你没上过高中吗？啊，暴露了哈。怎么这么慢呢？这么尴尬了哈。哎，你们再查一查这个单词吧，好不好？好。好，暂停一下哈。好，来看哈，这个查出来了哈。这个咱在这个视频一停顿呢，查了一个小时，查出来了哈。这个是代表起源的意思是吗？起源 是起源一个类，就是不是就继承一个类的意思啊？继承一个类，然后并且要干什么事？你继承一个类，然后要干什么事？是不是要定义一个 handle 方法？是这意思吧？啊，这人这个位置给你说好了哈，给你解释清楚了。所以你自己啊，要可以定义一个类。啊，这个类里面继承我的 base request handler， 但是啊，一定要干件什么事啊？是不是自己去定义一个 handle 方法？好，这只是这个类当中告诉你的使用方法，具体为什么一定要定义这个 handle 呢？还没有解释清楚哈，不着急，咱接着看。咱刚刚是不是只是在找这个 base request handler 啊？还应该有什么？你看，这是什么？这是不是就是第二个？是不是这个 stream request handler 啊？它是干了件什么事？是不是继承这个位置的？然后这个呢，是不是也是继承它呀？是这意思吧？哎呀，继承它，那所以你知道了他们的继承关系了哈。这个，我得这个，它这个里面没有图哈，我自己得画一个。啊，这个叫什么？它。然后完了以后呢，他啊，好，就这么着吧。反正他俩一会儿啊，用处也不大哈。哎，看他俩是不是都继承他，是这个关系啊？哈，好。来，完了以后啊，你看你这两大类你都学完了，第一类跟第二类是不是都学完了？没问题吧？好，完了以后你会发现还有很多其他的，像这个 all 里面还定义了什么东西呢？是不是叫 forking 什么什么 UDP server， forking TCP server， threading UDP server， threading TCP server， 它四个是干什么用的？它是干什么用的？来，告诉你哈，首先他们这几个我找一个给你看看哈， forking UDP server 就随便找几个哈，找一个来，我给你看见在哪了吗？是这个吧？来，它继承了什么东西啊？叫 forking 是不是 MIS 这个类啊？然后是不是又继承了一个 UDP server 啊？ UDP server 是谁啊？是什么类？是不是 server 类啊？所以说你看哈，我得把这个图都给你画好才行哈。哎呀，那我得重新画一个图哈。这个哈，首先最根本的是什么东西呢？叫被子啊，擦嘞，它拷贝啊，是它吧？来，它之下还有什么？是 TCP server。来 TCP 这个 TCP server 哈， TCP server 是不是继承它的？有箭头吗？哪儿呢？啊？哪个？刷子旁边啊？右边啊，这有啊。这下面有吗？哪个是啊？啊，这个呀，我操，这能行吗？哦，好吧，行，真他妈丑啊！好，我一般对丑陋的东西我都不爱研究哈。好，
行，又成功的为自己开脱了哈。好 ，TCP server 下面还有什么 ？UDP server，UDP server 是不是继承 TCP server 的？好。好，这是 UDP server， 然后现在又来了个什么？又来个什么东西？又来个什么叫 forking UDP server 啊？啊 ，forking UDP server 来看，它是干些什么事？继承了一个，是不是多继承啊？继承了一个叫这个类，是不是又继承了一个 UDP server？ 那好办了，没事，在这个位置我再画一个，这个，我还是这个顺着画吧哈。来，不对，不是不应该这么写，应该是还这个往左边移一移，这样看着能明显一点哈。来，在这个位置应该还有一个叫什么的一个东西，是 forking 命令这个 server 啊？好，是它吧？好，然后啊。不用你了哈，他是不是先左面是不是继承他，右面是不是继承 UDP server， 是不是这么个继承关系啊？你学过继承，你知道，我多继承的情况下，从左到右，那谁的优先级高啊？左边，是不是肯定左边的优先级高啊？啊，你要知道，我说这个的目的就是，如果调用一个方法，他首先会这个去哪找？是不是先从 forking 这个 mix 这个 in 是不是这里面找？没有，是不是在找 UDP server？UDP server 没有怎么办？是不是找 TCP？TCP 没有是不是在找 base？ 是不是这么一个关系？好，那这个会的哈。来，完了以后再看，还有一个叫什么 forking， 是不是 TCP server？forking TCP server 哈，然后它的关系是什么呢？它是干什么呢？它是不是继承叫 forking 什么 MIS， 然后怎么办？然后是不是继承是不是 TCP server 啊？那这个图我应该怎么画了？这么画哈？写到左上角。啊，写到左上角，写到这不行啊？啊，我这样不行吗？啊，这样不行吗？这样不好看吗？这样能看清吗？别扭啊，别扭你自己画去。真你妈，这对呀，给你画就不错了，不满足哈、啊？之前老师会给你画吗？开玩笑呢，这巴巴来给你捋流程，给你捋一顿懵逼，对不对？不乐意了还来这个。这个哈，来，这个是什么？这个 threading UDP server 它要干什么事？它是不是进行了一个叫这个东西啊？怎么办啊？是它吧？然后还进行了一个叫，哦，这它是左边的关系哈，我这怎么把它倒腾过来？哦，我再来一个图行不行？好吧，再来一个图，别给它混到一块行不行？从上往下滑，从上往下滑，别混到一块吧哈，别混到一块，我可不可以把上面的截出来，然后单独做一个？换完整点，我担心画乱了哈，我担心画乱了。这样吧，因为一会儿用的时候啊，咱也不会就是所有的都用，咱只会这个揪住一个分支来用哈，所以说还是单独来分吧。你如果想画一个大图，你自己回去画，好不好？好。来看这个是不是左边是它呀，叫 thread MIS 哈，然后这个是什么？是不是它继承的是 UDP server 啊？这个是什么类啊？它哈，这个写到这儿好，然后这个是它是左边继承它，右面是不是继承它？然后完了以后还有一个什么？是不是还有一个 threading 叫 TCP server 啊？啊 ，threading TCP server 它是怎么一个继承关系呢？看，来它会继承什么？是不是也是继承这个呀、啊？也是继承叫 threading 这个 MIX， 是不是就它？好，来完了以后，这个继承关系就是它了。然后它继承了什么？是不是 TCP server？ 好，这又给咱又阐述了几个类啊？继承关系的，一二三四五六，是不是六个类啊？好，先看一个，我先把它这个关系画出来啊，咱看包含他们几个，包含哪一个？这个有吧？这个 forking UDP server 有了吧？好，那 forking TCP server 有没有？有了吧？还有一个什么 threading UDP server 有了吧？ threading TCP server 是不是也有了？还有什么东西呢？还有什么？是不是
是不是还有他？是不是还有他？刘那个图在哪儿呢？刘那图我就懒得画了哈。刘那图是不是另外一个图啊？是不是这个图？是他吧？把这个也粘过去啊。这是另外一个图哈，这个跟咱一会儿要讲的内容没关系哈，这就单独一张图吧，好不好？可以吧？两张图哈，两张图。好，这个完了以后，大家知道 base server 是什么 ？TCP server、UDP server 是不是也知道了？至于 Unix 那个暂且不要管，你是不是用不到它？不是 UDP， 至于那个 Unix 那个，是不是你暂且用不到它？啊，你不要管那个 Unix 那个哈。那现在大家一定会想，这个 forking UDP server 跟 forking TCP server， 那还有这个 threading UDP， 它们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我跟你说哈 ，forking 这代表进程的意思 ，threading 代表线程的意思。你看咱这英语水平对不对？现场给你翻译啊，之前都不知道，现场翻译的。来，这个 forking 代表的是进程 ，threading 代表的是线程。它俩跟什么有关呢？跟什么有关？进程、线程都跟并发有关。能懂什么意思吗？都跟并发有关哈。左边这一堆啊，是属于这个进程这一支的哈。啊，右面这一支啊，是属于跟线程有关的，跟线程有关的啊。它们呢，都是用来实现并发的。那你写的 socket server 是基于什么写的？肯定是进程。啊，线程，你是什么？你这是什么？你是不是线程啊？那有同学肯定会有疑问的，说这你不是说他俩都能实现并发吗？那我换一换，我不叫 threading 这个 TCP server 了，我叫什么？我叫 forking TCP server 行不行？咱现在是不是都是基于 TCP 协议写的呀？啊 ，UDP 协议也一样哈。来，直接一运行，服务端执行了吧？来跑一个客户端，看看能不能跑，再来一个。我操！什么情况？什么情况出现了啊？这个啊，我看一看哈，写法出错了，写法没有问题哈。forking 这个 my server， 这有问题吗？在。哦，这个没有，好像是对这个 Windows 好像不行 ，Windows 不行哈，但是换一个就可以了啊，我换一个 Linux 平台或者是 Mac 都行哈。来，咱换一个来，你们那谁有 Linux 机器，我就不用去了。啊，谁开着呢？来看一看来。啊，这个192.168.12.63哈，密码呢？密码还得给我输啊！好，这密码，第二排就是这。哦，好，来看哈，咱怎么办呢？把这个服务端的这个 socket server 传上去啊。啊，中文名，对，我这上面再改吧。啊，不用改，直接运行吧 ，Python 啊。那、啊、这个能执行是不是啊？哦，它接生的 IP 是不是有问题啊？这个 IP 应该是往下走，应该是叫什么？192.168.12.63是它吧？好，来执行。跑了是吧？然后完了以后啊，它监听的是那个，然后我的客户端是不是也要改一改是不是就行了？好，然后是192.168.12.63啊，是它。好，这个改一下，来看第一个客户端运行，全毁，关几个啊？好，第一个客户端执行。那再来一个客户端，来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吧？那 Windows 不行哈，你一会儿学完进程线程你就知道它为什么不行了哈。来，你看这个位置我写一个，他写一个，有没有实现并发？实现了吧？啊，实现并发了哈。也就是说，你说我用这个 forking server 行不行？就 forking server 可不可以啊？
是不是可以啊？只不过它是什么呀？它什么呀？是不是多进程的呀？多进程的哈。那上面这个是什么？多线程的。它有什么区别呢？先告诉你哈，多进程的系统开销比较高于多线程。等你学的进程线程你就知道，懂什么意思吗？所以说咱要用啊，一般用什么呀？一般用这个多线程就可以了，能懂吧？没问题吧？好，那你现在知道了，它们都是用来实现并发的，用来实现并发的哈。这下面这几个类哈，这几个类。好，这个你懂了以后，看这总共是多少个类啊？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还有什么？不是12个类吗？哦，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什么？还有仨呀？仨在哪儿呢？我在想有没有漏的呀？还有什么？哦，那个图是不是还有仨那个？对不对啊？这是他们几个，是不是图还有三个呀？这是不是总共就这12个类啊？对不对？这12个例的这个继承关系就是这样的了啊。好，有了这个继承关系以后，咱的重点马上来了哈。我先停一个哈。